是一只极其恐怖的野蛮暴龙。如果你一旦被它盯上，那么就算你跑出地球，它一样都会追踪到底。眼前的两个男人很幸运被它盯上。男主欧文看了四周，脑子想起了大胆的办法，那就是让小黑吸引暴龙的注意，在他攻击的一瞬间躲掉。眼看暴龙越来越近，两人也是说干就干。欧文一声令下，小黑及时躲开，暴龙丝滑的被关进盒子里。两人虽分开多年，但是配合起来还是很有默契。就在他俩高兴时，金姐突然来到了这里，小黑立即拿枪对准他。同时，克莱尔传来信息，得知梅西已经被金姐送往百姓公司，小黑则留下来抓住金姐。欧文立即骑上摩托车前往机场，可离开的同时，突然被金姐偷偷标记的红点，一时间野蛮暴龙就对他展开了激烈的速度与激情。他们在大街上随意穿梭，面对突然撞来的卡车，欧文也是轻松躲过。但这并摆脱不了暴龙的追击，黑妹和克莱尔这边也被一只暴龙紧追其后，即便他们开着60码的速度，也甩不了对方。克莱尔见状，拿起铁铲进行反击，可暴龙躲过，跑到路边，打算将他们给超了。黑妹看到，猛踩油门把他撞倒，但一样甩不了对方。暴龙一下子又追了上来，过弯时他们险些出了车祸，幸好黑妹是飞行员，开车技术不好，这才捡回2条命。而欧文却在他们头上被2条暴龙追击，即便欧文骑进大街小巷，还是摆脱不了。这暴龙简直太粘人了，很招欧文讨厌。没办法的他只能全力展开自己的汽车技术，从南城跑到北城。突然他来个急转弯，一头暴龙不幸被过来的车撞倒，但很快又追了上来，一个更是爬上大楼边缘。他猛地一跃向欧文撞来，欧文及时躲避攻击，随后骑进屋内的楼梯，但野蛮暴龙依旧对他狂追不舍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得不到的就越想要。克莱尔这边试图拿着钢管赶走暴龙，可暴龙皮糙肉厚，根本赶不掉。于是克莱尔将钢管放在路中间，这才彻底将暴龙解决。但欧文这边就不美好了，暴龙还没解决的他，又遇到从地下市场跑出来的牛龙，牛龙一口就将导演给吃掉，而暴龙却还一直追着欧文。地摊老板刚摆好摊位就被暴龙摧毁。克莱尔他们也是来到了飞机旁边，他们丝毫不敢怠慢地朝着飞机跑去。来到驾驶舱的黑妹立即做好所有准备，打算起飞。很快欧文也被暴龙一路追到此处，他一脚刹车急速转弯。不得不说这暴龙体力是真好，追了几10公里还那样生龙活虎。克莱尔叫黑妹把舱门打开，给欧文骑车进来。此时的摩托速度已经从80码达到120码，这只是暴龙的极限，但不是摩托的极限。克莱尔立即叫他快一点，因为此时的飞机已经开始起飞。眼看暴龙还不死心，欧文一脚油门猛冲进机舱，虽然他成功进来了，但也被一只暴龙追上来。克莱尔及时抓住欧文的手臂，而暴龙则被滑下的摩托车撞了下去，直接掉入河流之中。欧文的操作让黑妹感到十分震撼，随后他们便开着飞机前往百姓公司营救梅西。画面一转，他们来到百姓公司的领地，黑妹拿着对讲机向总部请求降落，可总部人员发现他的飞机上有2名可疑人员不让降临，于是黑妹威胁女人，她知道公司的不少见不得人的秘密。此话一出，吓得女人瞳孔放大数百倍，无奈的她只能询问博士如何是好。博士是百姓公司的负责人，这时一位下属找到他，从下属口中得知飞机上的2名可疑人员是刚抓来的女孩父母，他顿时面色大变，让下属关闭空中威慑系统。威慑系统主要作用就是赶走飞行恐龙。这时黑妹也得知威慑系统被关闭，如果他们不及时降临，就会遭到飞行恐龙的攻击。话音刚落，他们就听到极其恐怖的声音，顿时让众人神经绷紧。是一只风神翼龙来到飞机头顶，不过一会时间它就飞走了。可真的飞走了吗？不可能。正当黑妹开心时，突然它飞回来了。